这好你的风格，但我戴不了这种。哎，我想试的是墨镜，蛮烈的，蛮烈的。哎呀，眼睛伤我了。笑死。奥斯卡 ，man，又 man， 我真的 man 了，不愿再 man。哦，你真的好像奥斯卡。哎呀，想吃泰餐呢。他们说宏大那边有家泰餐很好吃。Hello。哇，好大一块儿嘞！好大一块儿。这个恐怖画看着好好吃。我是在网上看了很多测评啊，说这两个好吃，所以。잠시만기다려주세요。어때？还没尝到，甚至还没拎起来。好吃。这个好好吃啊！这个好好吃啊！我可以转一下。这个好好吃啊！他们家是什么？没有什么？没有黄油，然后低糖，没有面粉。爱了。爱到。红薯也好吃，我很期待这个公公嘛。是吧？你的表情应该拍下来。红薯好好吃。这家店开在国内肯定黄。哇，为什么？我说如果开在石家庄的话，就石家庄这种就是吃蛋糕一定要吃的齁腻腻的性格。啊，是吗？我觉得国内的蛋糕都很甜。没有哎，北京那边已经不是了。石家庄不爱吃，南京还好。哇，好好吃啊！巧克力，我最近特别想吃巧克力来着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把他们放倒吧。哎，你不觉得？哎，你带到没有？这是对，我又带到了。对星星和刘冠佑。你看剩下这些，剩下这些就是派批来捡垃圾。对面也是哎，对面是他坐的地方。啊，是吗？嗯，看那块写的吗？Breaking Studio。Breaking Studio。This is， 哎呀，没有那个，你是在，我刚刚跟你说 ，This is 新 Sege， 新 Sege。哎呀，进到大城市了的感觉。很正常一件西装啊，好家伙，西星瓢虫都不长这样。
非常棒。对，拍出来也是左边的好看，拿它。nice。今天我就在大约是东北吧，给大家讲讲它街头小吃之美。200家在周边的这个居民，我们今天最主要吃的是成都著名的担担面的味道。是一个非常喜欢被老师夸奖的小朋友啊。对，那今天我们既然来到了现场，包括线上和现场都来了这么多的青春制作人。
레시피도 많이 찾아봐가지고 잘 만들 수 있을 것 같아요.好辣。